相见而不能见，闭上眼，你的身影让我如此想念。相遇到的那一天，色彩如此鲜艳且温暖，不安和怯懦消失不见，你的温度让我勇敢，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且柔软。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有备而来带着无限宠爱，准时到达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不再离开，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Falling in love， 整个世界那么甜，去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Falling in love， 两颗心好勇敢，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Falling in love。德福邀您观看高光时刻。是好的票吧？到时候您看我比赛去。不用不用，我自己买。啊？你们大老远来的，肯定还没我认识的朋友多呢。享受德福，探索尽愉悦之力的故事。德福，若华阿萨姆新年顺到家，统一阿萨姆邀您观看在暴雪时分。源自法国的奶酪品牌 Kiri 邀您观看在暴雪时分。微醺的人有开心的年 ，Real 微醺邀您观看在暴雪时分。杨哥，这些啊都是我嫂子做的，特地给你做。我老婆说了，看你这些年这么不容易，这不马上快毕业了吗？尘埃落定，让我给你好好庆祝庆祝。对呀，来，干杯！干杯！快吃，尝尝。怎么样？可以吧？这些年，你们有没有想过回去？有啊，落叶归根嘛，不过也得5年后吧，多赚点钱再回去，总不能在外头混个10好几年，回去还白手起家吧？是不是？你呢？啊？我没认真想过。哎，反正啊，你俩在哪儿，我就在哪儿。尝尝虾，吃一个。这些年我过日子，只想今天，明天是一点都不愿意多想。人想太多，顾虑太多，只会削弱执行力。不过以后得多想想了。老板。哎，听说你要搬走了？哦，对，我下周搬，我队友跟教练都来了，得找他们会合呀。那还回来吗？不了。那你比赛完就直接回国了？哎呀，那下次见面就不知道什么时候。哎，我给您要2张位置好的票吧，到时候您看我比赛去。不用不用，我自己买。啊？你们大老远来的，肯定还没我认识的朋友多呢。我能找到好位置的票。也是。马上到。那我先回去了，到时候见。去吧，训练1周了，周末好好休息啊。哎。比完赛就走，哎呀，那小子怕没时间追了吧？
姐在求房呢。天天，你跟谁说话呢？不会碰上林一阳了吧？哥，这可好了，还真来了。我打算找到学校，在这再续一年。要是啊，我先上去看看啊。你不是说不过来了吗？顺路。拖鞋在哪？啊，没事哥，不用换了。反正好几天没收拾。我不是来找你的，连这种场面都应付不了，还打什么职业？我也没说我应付不了啊。我给你倒杯水吧，哥。不用。我喝。哎。那是不是来看青年组比赛的？我是来找林一阳的。是你说漏嘴的？他什么时候回来？不知道哎。你们俩跟他不是很熟吗？我们俩跟他关系是还可以，但是人家也不会跟我们报备行程吧，对吧？对。有没有联系方式？有。你问我姐，她傻乎乎也不知道，他俩不熟啊。平时没白对你好，知道给我挡枪子了。帮我问问他什么时候到，不许说我在。行，我现在问问。那个也不一定这周会回来嘛。他平时也不在这边上学。还要吗？你还真问啊？不敢不问呐。回了。啊。他到楼下了。该不会真要打架吧？不至于吧？10几岁的对手，高中就没再见过了，还惦记到今天要打一架。你哥脾气不好，一会儿要是真吵起来，你记得拦着点。我拦不住啊。我进去吗？那个，杨哥，我介绍一下，这是我亲哥，我叫穆小天，他叫穆小东。不像你的作风啊，不是都一路扣到这里吗？屋子里太热，自己解开的。不知道的还以为你要跟我打一架呢。你说不准。洗把脸啊，等我一下。用不着这么客套。没跟你客套。坐了一路车，脖子疼，要抹个药。你要是有事找我，就等着。
上来了。吃饭了吗？那什么，哥，我有点累了，我先回房间眯一会儿啊，你们聊啊。我有东西落你房间了。你进屋了，我怎么办呀？应该没事吧？俩大老爷们儿也不至于在屋里打起来。他要在外面打，你就别管了，反正也打不死吧。打不死，不行，在外面打起来更麻烦。那万一有人看见报警了，被警察抓起来了怎么办呀？也对啊，那还是在屋里打。哎，那不这样，一会儿万一动起手了，我就冲出去抱着咱哥就哭，你趁咱哥懵的时候拉着杨哥就跑。为了杨哥，我舍得一身光。看。英国，怎么了，哥？把门关上。哦，嗯。想说什么呀？还让关门？还没想好怎么开口。那你慢慢想。能听见他们说什么？想好了吗？我是来找你的。一个两个的都来找我，真是。我看你们还是比赛太少了呀。什么事儿？这么多年你一点消息都没有。要不是小天说起，我是真没有想到你会在这里。你不打球了，不觉得可惜？聊点别的吧。我和你有别的可聊吗？还来脾气了是不是？陪你聊几句不错了。懂不懂什么叫假客气？不行。好热。你一个世界冠军，跟我一个无名小卒较什么劲儿？会自嘲了？过去的小傲娇呢？都多大年纪了，还傲娇啊？不聊过去了，故人相见，吃吃喝喝可以，叙旧的话就免了。好，那聊聊我妹。要不我给外婆打个电话吧？先别惊动外婆吧。嗯。战术不错啊。我又不笨，被我猜对了。孟小冬，你幼不幼稚啊？难得被我抓个把柄，感觉不错。附近有个球房，走两杆，让我试试你有没有这个资格，在这么多追求者里插个队。想跟我打球不用找这么多借口的。迂回半天，一会儿见。换个衬衫套上，我不跟穿成这样的人打球。
还是这么欠揍，这点倒是没变。好像走了。我看看。好。咱哥走了。走了。我哥没怎么你吧？稍等一下，我再换衣服。哦。换衣服。很久没有为了打球穿这个了。是有点奇怪吗？哦不，没有，领子没折好。好了。你哥约我打2局，你要是想看的话，过来看2眼；要是不想看，就在公寓里等着，不会太久。哎，杨哥怎么也出去了？他说要跟哥打球。遇到对的他，就要直球出击。小果，你想喝你喜欢的草莓牛奶吗？或者说看得出来，是我想你了吗？对他心动，就是想和他分享一切。你也来一袋吧，蒙牛草莓牛奶，牛奶美味，营养对味。过吉祥年，喝红罐王老吉，王老吉邀您精彩继续。新疆番茄是个宝，来碗茄皇错不了。茄皇邀请您精彩继续。Hey, I brought a friend. Go ahead. Your room's vacant. Hey, Lynn, your girlfriend works really hard. She comes here every day. Yeah, she's going to participate in a tournament, a global one. Ooh, impressive.打这个，你应该知道我的，除了退役或者转行，我是不会碰9球的。我对我自己的项目很专一。我从退社到现在，就没和任何人打过1局斯诺克。9球的台子，斯诺克的球，我们各退一步，拿杆子。老规矩，黄银币。来者是客，你开吧。那你不就输定了？ Hey guys, we need a snooker referee here. As soon as I arrive out here, you call. Do me a favor. We need someone to keep score. Lucky I am here. Thanks, man. 我还是第一次打这种打法。你会习惯的。Hey, Lin. Who's your friend? Meng Saidong. Yeah, I'm Meng Xiaodong. Oops, a famous person. A true celebrity we have here today. Hey, everybody, listen up.
A big snooker star is on the house today. He has won the world championship. Come on. It's a pity if you miss this. Who's the champion? World champion here. Yeah, I know.怎么，让我？Oh, hey, everyone, free beer, from our boss. It's free for everyone. 喝吗？给我来瓶水吧。Get some water for him. Yeah, okay. Who is he? He's a old friend. Okay. Your girlfriend's outside. Thanks. 来了。我让他不要告诉你的，想等你们打完再说。打完了。这么快？谁赢了？差不多了吧？你不能认真点吗？还没有打完。累。我大老远回来可不是为了陪你打球的。一会儿跟我回去，俱乐部订的酒店。今天先不了吧，马上就要天黑了，我行李还没收呢，明天去找你。送我出去。啊？干嘛？平时没这种要求啊，恨不得全天下人都别耽误你学妹。今天怎么了？平时你也没有这么多想法呀。被谁带坏了？走。
我给你叫车吧，哥。不用，我去找地铁。饿了，你在这等我会儿。你饿了回酒店。One hot dog。你之前从来不随便吃东西，今天是怎么了？怪怪的。人都是有多面性的。当年在比赛后台，有个姑娘把林阳堵在更衣室里，还是我替她解的围，真是记忆犹新呐。她这么受欢迎啊？还行吧，比我差点。怎么坏了吗？怎么是辣的？你买的时候没跟人家说不要辣啊？他问我，没注意清。算了，不能浪费了。你别吃了，没关系，你一点辣都吃不了。你们两个跟着结婚去的？啊？他人不错，家里条件差点，主要是没爸妈。这点不是问题，爸妈要是不乐意，我替你摆平。他没有父母啊？不是，你怎么突然提到我爸妈了呀？你努把力，要不要和我结婚？哎，哥，你误会了，我们还没到那种程度呢。我们也还不是那种关系。我们这行职业年龄长，以他的实力，打到40岁不成问题。他才刚27岁，正是黄金年，还有大把的机会。小果，事实权的回国，你不知道他有多高的天赋。当年我们一起在国内苦练、比赛的人有一大批，如今也没剩下几个了。还能再见到他，真的很难得。你这个男朋友挑的不错，挑男朋友最重要的是人品，知道吗？哥，他的人品，你哥敢做保？你真的误会了。一定要结婚。哥，好了，记得回酒店报到，正式归队。走了。以为你会找个成熟点的，没想到喜欢个小白脸。你才是圈内公认的第一小白脸。我们还没在一起呢，真的。你今天回来的比上周早啊？想早点见你啊。你打火机挺漂亮的。还可以。你的呀？借我看看呗。
声音，让这个冬天动了心。好甜，空气里蔓延，用一句晚安梦里见。Lynn, so can we wrap your stuff? Yes, please. 我们要走了。爱一天一天连成情感的线，像雪一片一片。你今天坐了多久的火车回来呀？火车快4个小时，加上等大巴、等地铁这些赶路的时间，大概6、7个小时。那你每周往返要12、13个小时啊？差不多。这时间都快能直飞回国了。让这个冬天动了心。好甜，空气里蔓延。用一句晚安。 This is only for his girlfriend. Come on, man. He's not here. Can I use that? 你听雪飞舞的声音，给爱情刻了能抱吗？不能。许愿下一秒出现，用一个拥抱画个圆。不能还往我身上靠。这堵门口了，这太窄了，这儿。要不吃热狗吧，我请客。带你去吃烤肉啊？热狗挺好的。饿了一路了，就等着跟你见一面，去吃一顿好的。雪飘过的声音，给爱情刻了加了。我们走着去吗？坐车，车已经到了。什么时候叫的车？刚刚。There's a hockey game tonight. Too many people in cars on the streets. Do you two want to get out here and walk, or do you want me to drive around the area? 要不我们就在这儿下吧。如果绕路的话，积雪太多也不太好走。Here's good. Cheers. 他们这儿还挺流行冰球比赛的。对，全民的娱乐活动。Sorry, we just won! We won! I am Wilson! 太高兴了，能吓到你吗？他们像过节一样。我们是等一下再走吗？行。
不咱们就在附近那边找一家店吃吧。Thank you. Thank you. 他们这里东西不多，就炸鸡薯条。可以。Would you like one fried chicken and French fries? Yes. Anything else? 主食的话，意面吧。嗯。有细长的、血管的，还有通心粉。血管的。2 penny, please. 喝的话，柠檬茶 OK 吗 ？OK。2 lemon tea. 不对， That's all. 我最讨厌吃血管面了。哎，还有什么想点的吗？没有。太难吃了。好吃吗？还行。这柠檬茶好喝。全餐唯一及格的东西。这茶确实不错。是挺好看的。难怪哥说他是小白脸。其实我感觉这家味道一般，不太合我的胃口。等回家之后，我再弄点吃的吧。你会做饭呀？会一些，但太难的也不行。我去买单。嗯。你们刚吃饭？吃过了，不过又饿了，就点了点。你们呢？我们也吃过了，不过没吃多少。那刚好一块来吃啊！我就说别让吴哥点这么多，他非要点。哎，我生怕吃不完，快，一块来吃。哇！按你的吩咐点了一大桌。报销啊！你们不是去吃烤肉吗？没吃饱，出了一点状况，没吃成。这家外卖还挺好吃的，就再吃点吧。我其实都吃饱了，但是他没吃几口，你多吃点。嗯。喝。我来吧。喂，教练。我刚到家。行，好，稍等啊。我教练打电话找我，你们先吃，不用等我。自己来。白费心思了吧？吃着吃。第二个。第二个。甜甜啊，
哥有事你就直说吧，你别叫我小名，怪瘆得慌。我听你姐总这么叫你。那个，我问你个事儿呗。你说，你姐有人追吗？那肯定的呀，我姐长这么好看，追的人一大把。啊，那她有能瞧得上的吗？这我也不敢问呀。不过倒是有一个预备役姐夫。预备役？嗯，什么意思啊？就是吧，我姐有一个青梅竹马，然后追了他好多年了，我总觉得就差临门一脚，他就成我姐夫了。吃吧，吃吧。电话打挺久啊。哦，你们都吃完了。你要是饿的话，我再给你点点啊。哦，不用不用，我真不饿。哦，他导师给他打的电话，每次他导师给他打电话都是2个小时起。哦，没有，我不找了，没有正经事。I have no idea.找什么呢？叫我帮你吗？我训练的时候那个扭伤了，找到了，谢谢。全面高阶营养，5重自护成长。全面高阶营养的海普诺凯邀您观看，在暴雪时分。浪费一个冬天，涂鸦属于我们的假期，去山上看云，去海边散步，追着日出日落，挥霍一段时光，留住属于人生的一季，在风里幻迷，在梦里回忆，对着玻璃呼吸。我知道
之间。